各位观众好，欢迎收看 Newsbrows 新闻播报。据 NHK 报道，美国国务院宣布，以色列和黎巴嫩已同意将停火协议延长45天。尽管以色列部队与伊朗支持的什叶派穆斯林组织真主党之间的袭击，在停火协议生效后仍在继续，但此举仍旧达成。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汤米·皮戈特周五表示，美国于周四和周五主持了两国之间为期2天的富有成效的会谈。他指出，4月16日的敌对行动停止将延长45天，以期取得进一步进展。皮戈特还透露，谈判将于6月2日和3日重新举行，安全会谈将于5月29日在五角大楼启动。届时，两国军事代表团将参与其中。伊朗在与美国的接触中一直坚决要求结束包括黎巴嫩在内的冲突。半岛电视台报道，在加沙市，以色列对一栋居民楼和一辆民用车辆发动了空袭，导致至少7名巴勒斯坦人死亡。此次空袭发生在周五晚上，以色列方面声称，其目标是加沙地带哈马斯武装派别的领导人。然而，半岛电视台强调，他们尚未独立核实以色列的这些说法。NBC 新闻报道，一名恐怖分子指挥官被指控在美国各地策划3起袭击，并于周三面临恐怖主义指控。据称，穆罕默德·阿尔萨阿迪是美国认定的外国恐怖组织真主党旅的指挥官。该组织在伊拉克运作，并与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有联系。他被指控试图雇佣一名卧底执法人员，冒充墨西哥贩毒集团成员，对纽约市的一座犹太教堂以及洛杉矶和亚利桑那州斯科茨戴尔的2处犹太中心实施纵火袭击。阿尔萨阿迪为此提供了1万美元报酬，并要求记录下这些袭击过程。据称，自美国和以色列对伊朗开战以来，阿尔萨阿迪指挥了针对美国和以色列利益的袭击，包括杀害美国人和犹太人。他还被指控策划、协调并声称对欧洲至少18起恐怖袭击以及加拿大2起袭击负责。纽约市警察局证实，曼哈顿一座犹太教堂的袭击计划已被挫败，并强调了伊朗政权及其代理人构成的全。据人民网报道，中国正在紧锣密鼓地准备发射神舟23号载人飞船。此次任务计划在不久的将来，于一个适宜的时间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进行。目前，神舟23号飞船与长征2号 F 运载火箭的组合体已经顺利转运至发射区。这标志着为即将到来的载人航天任务所进行的各项准备工作正在按计划有序推进。这一进展也体现了中国在其雄心勃勃的航天计划中持续的努力和进步。半岛电视台报道称，一支名为苏穆德2的人道主义陆路车队目前正在利比亚准备出发。这支车队载有医生、工程师和活动家，其目的地是加沙，旨在向当地运送急需的人道主义援助。该车队已于1周前从阿尔及利亚启程，现在正准备通过埃及的拉法口岸，这是进入加沙地带的主要援助通道。以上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谢谢您的收看，下期视频再见。